4个兔儿包，平平一个，安安一个，夫君一个，我一个。快看啊，江淑萍的傻子娘亲来给他送饭了。谁让你来书院的？你为什么要跑书院来让我丢脸？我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傻子娘亲？萍萍，别生气，我来给你送兔儿包。谁让你做的点心？你给我滚啊！哎呦，萍萍怎么哭成了这样？就因为他同床都骂我是傻子。你娘脑子不好，别和她一般见识。前些日子你不是闹着要吃兔儿包，我回去做给你吃好不好？我是不是告诉过你，没有我的允准不许出门？夫君，我想萍萍了。你若当真为她的前途考虑，就当没有生过她这个儿子。可我就是她的娘啊。哼，很快就不是了。夫君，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不日我便会迎娇娇入门，她才是江家上下认可的主母。那我呢？我会把你送去乡下的庄子。温浅浅，你我缘分已尽。一路风雪，娘亲，下着雨怎么还乱跑呢？找不到你我会很着急呀。你爹爹好像不要我了，是我太笨，你爹和哥哥才危险救我。当初如果不是为了生我和哥哥，娘亲又怎么会变成傻子？我从不后悔生下你和安安。天上下这么大的雨，还带着妹妹乱跑什么？自己丢了没关系，把妹妹丢了怎么办？叛徒哥哥，你不要娘亲，我也不要你这个哥哥啊！你敢打我？让你帮着外人欺负娘亲，就打你！平日里教你的礼仪规矩都忘了吗？温浅浅，当初我就不该可怜你，把安安留给你抚养。一个傻子，果然教不出好女儿。以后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你再接近萍萍和安安。来人，将小姐带走。安安是我的，谁也不能带走她。若是让安安养在你身边，以后一亲谁还敢要她？温浅浅，难道你要害女儿一辈子吗？你们放开，我不要离开娘亲。难道你要害女儿一辈子吗？是不是平平安安就不该有我这样的娘亲？有你这个傻子娘亲，是他们这辈子最大的耻辱。我的脑袋好疼啊！你就是阿爹给我找的小媳妇，长得还挺可爱。来，叫声哥哥。哥哥，真乖。走，哥哥带你去玩。我没有7岁前的记忆，被江爹爹带回江府前，我只是姑苏城墙下的小乞丐。是江家收养了我，江爹爹却把我和他的独子养在一处，作为江家未来的主母培养长大。我跟雨怀哥哥青梅竹马，两情相悦。及笄那年，我嫁他为妻。婚后，我凭着商贾之能，辅佐雨怀哥哥撑起江家门楣，让江家成为姑苏首富。3年后，我与他孕育子嗣。可我生产当日遭遇难产，产婆说，若是执意保下孩子，我必遭重创；可若是失去腹中骨肉，我此生难有子嗣。浅浅，我们不生了，以后我给你抱养一个孩子，好不好？雨怀哥哥，我自幼孤苦，为了腹中骨肉与我血脉相连，我就算是死，也要保全他们。我拼死产下一对龙凤胎，自己却失血过多，伤了神志。从那天起，我再不是江府心算无双的当家主母，而是一个神志有缺的傻子。我的夫君厌弃我，我的儿子嫌弃我，便是府中下人也苛待我。除了我的女儿安安，这世上
还有谁会怜惜一个傻子呢？娘亲，快拉我一把！你爹不是不让你找我吗？爹爹不让我就不能来吗？娘亲，要不我们去求爹爹，让他放我回来？你爹会答应吗？爹爹以前最爱喝你熬的莲子羹，要不娘亲去送一碗，没准他想起你的好，就放我回来了呢。有用吗？哎呀，总要试试嘛，我陪你去。宝贝儿，你可真带劲！我从未遇到过像你这样热情奔放的女子。在我的家乡讲究恋爱自由，你是有家室的人，我可不想当小三。想和我在一起，你必须明媒正娶。我把浅浅送去庄子，以后你就是我江府的夫人。诓谁呢？你若不休了沈娇娇，以后我的孩子只能算个庶子。我可以不争不抢，我的孩子不能一无所有。浅浅她是孤儿，我与她也算两小无猜，可惜世事弄人，我和她已经回不去了。难怪温浅浅变成了傻子，你也要养她这么些年，感情是青梅竹马的情谊。哼，既然舍不得她，何必来招惹我？我走就是。你跟个傻子置什么气？哼，两个人的世界不容第三人插足。总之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，你自己选。选你，我当然选你。要像流星般逃脱，与爱为敌只是脆弱的借口。爹爹，你说过要爱娘亲一辈子的，你说话不能不算数。江淑安，放肆！以前爹爹不是夸娘亲最聪明了吗？再难的账册，娘亲一眼就能看明白。爹爹，我们给娘亲找最好的大夫，总有一天娘亲会好起来的。你别不用娘亲，也不用娶其他女人进门，好不好？玉怀哥哥，我这还没嫁给你，你女儿就敢当着你的面给我脸色，小小年纪目无尊长，你就这般纵着她吗？温切切，带着你女儿给我滚出去！安安，我们走吧。爹爹是大骗子，你就是欺负娘亲傻了，有苦说不出。要是以前的聪明娘亲，你一定不敢欺负她。江淑安，你找打！不许打安安！温浅浅，你也要忤逆我吗？你可以打我，就是不许打安安！给我让开！我不让！今天谁也拦不住我打死这个逆女！快来人啊！杀人了！啊！你竟敢骂爹爹，还让傻子娘亲用花瓶砸他！是爹先欺负我们的，你还嘴硬，小心爹爹打你板子！打就打。你这逆女，既然这么硬气，让子50以儆效尤。爹，50大板是不是有些……萍萍，你是江府未来的继承人，岂能心慈手软？我就由你看着下人行刑，你可不能让为父失望。儿子明白了。夫君，是我没有教好安安，你要罚就罚我们。温浅浅，不让你痛上一回，你又怎么会学乖呢？我会乖的，要我做什么都可以，求夫君饶了安安。安安做错了事就要认罚，求我也没用。不要打我的！你让开！不让，我死也不让！萍萍，报数啊8、9、10、11。当你来相拥，其承诺不在你眉头。还真是母女情深啊！温浅浅，既然这么爱女儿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怎么样？只要夫君干扰了安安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你自幼跟着我，我若休妻，旁人难免说我薄情寡义。若是你肯自请下堂，让出江家主母的位置，我就饶了安安，可好？娘亲不要，安安不怕疼，让爹爹打我吧。我愿意，只要你别打安安，
我什么都既然如此，签了这份和离书，从今往后，我与你恩断义绝。只要签了和离书，你就杀了安安吗？我说话算数。好，我签。哼，娇娇，从今往后，你就是江府的女主人。这个结果你可满意？既然温浅浅不再是江府的人，就不该待在江府。我这人心眼小得很，我的男人只能有我一个女人，便是养在郊外庄子也不许。好，都听你的。来人，将他丢出去。滚吧，傻飞！我曾是姑苏城下的小乞丐，兜兜转转，我还是回到了原处。哎呀，姐姐自请下堂，却在城门口做了乞丐，是要让全城百姓都觉得夫君薄情寡义，苛待于你吗？不是的，我只是没有地方可以去了。妹妹因为你被罚，到现在都躺在床上起不来，你能不能离我们远一点？啊，他怎么了？啊，有爹爹和娇姨照顾，不用你管，只要你离我们远远的，我们就会过得很好。娇姨，我们走。我能去哪里呢？我已经没有家了。老爷爷真狠心，小姐高烧不退，他连大夫都不给请。都说有了后娘就有后爹，小姐真是可怜啊。娘亲，你别走。啊，娘亲在这，你睁开眼睛看看娘亲。身上怎么这么烫？来人，谁来救救我的女儿？快去找大夫，救我女儿！大半夜的是谁在发疯？温浅浅，你我已经和离，大半夜的你偷跑到我府上，还抢我的女儿，意欲何为？生病了，我要带她去找大夫。小孩子家家的，生病不是很正常吗？玉怀哥哥，虽说温浅浅是个傻子，可他这么一嚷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真的苛待自己的女儿，连我这个做后娘的也要背上虐待妓女的骂名。温浅浅，我不管你是疯还是傻，你只要记得一句话：江疏安跟我姓，你一个姓温的还管不到他头上。娘亲，是你吗？是我，是我。娘亲，不要离开安安。切，这母女两个弄得生离死别似的，倒像是我和雨怀哥哥做了坏人，养不熟的小白眼狼。江疏安，给我过来！我不，我要和娘亲在一起。江疏安，你可想好了？你今天若是离开江家的大门，你就不再是我的女儿。娘亲在哪，安安就在哪。好得很啊，那就别怪我这个做爹的心狠，不给你活路。我倒是要看看你的傻子亲娘怎么养活你。娘亲，带安安走好不好？大夫，有大夫在家吗？哎呦，大半夜的谁呀？大夫，求你救救我女儿！这孩子烧成这样，也不怕他惊觉啊！适量镇静，我给你救人。我身上没银钱。没钱治什么病啊？走走走！大夫，求求你救救我女儿！求我也没用啊！这世道得什么都不能得穷病。我有钱，救我妹妹。有银子你早说呀！哎，快进来！都怪你，妹妹再也回不了江家，只能跟你浪迹天涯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就只会说对不起吗？从小到大，我和妹妹因为你遭了多少白眼，受了多少委屈，可你却连护着我们都做不到，我恨你！我也不想变傻的。
我讨厌你这个傻子娘亲！可是妹妹偏要跟着你，她傻，我可不傻，跟着爹爹才有好日子过。这是我自己攒下的钱，等妹妹病好了，带着她有多远走多远，再也不要回姑苏了。有人在荒，有人在荒。娘亲，我们要去哪里？我脑子里一直有个声音让我去漠北，以前你爹总是不让我去，安陪娘亲去，好不好？当然好呀，安安只要和娘亲在一起，无论去哪里都可以。玉怀哥哥，我说的没错吧？萍萍都敢偷你的银子救济他娘和妹妹了。若是以后她继承家业，只怕再无你我容身之地。爹爹，我没有，银子是我自己攒下来的，我没有偷银子。账上少了1000两，偏偏你给了温浅浅1000两，世上有这么小的事情吗？你如今不但敢偷窃，还敢骗人，娇娇，以后这孽障就要交给你教导。为夫君教养子嗣，本就是我分内之事，只是姐姐唆使萍萍偷窃银子，总要给她些教训才好。这事儿你看着办吧，我先回去了。看到这母子3人就头疼。爹爹，孩儿是冤枉的，我没偷你的银子。别叫了，你爹已经走远了。小姨，你以前明明最疼我了。别人的孩子哪有亲生的好啊？你若霸占嫡长子的位置，我的孩儿该怎么办呢？你这个坏女人，我要向爹爹揭穿你！你爹不会信你的。至于你那傻子娘亲和妹妹，我会送他们去黄泉地府。你们要干什么？哼，好歹也曾是姑苏首富江家的夫人，虽说是个傻子，长得倒是不错。只要你肯留下钱财，再陪哥几个乐呵乐呵，嘿嘿，我就饶你们母女性命，好不好啊？不许碰我娘亲！臭丫头，滚一边去！哎呀，小兔崽子，咬老子！你这个杀人凶手！你还我娘亲！你还我妹妹！你不是最讨厌你的傻子娘亲吗？她死了，你应该开心才是。我没想让她死。若我是凶手，你便是帮凶。你可别忘了，当初你也曾推波助澜，将你娘赶出江府。你若识趣，或许我还能给你一条活路。听懂了？听懂了。好孩子，娇姨疼你哦。哎，哥，你快看，树上好像挂着2个人。这母女2人命可真大，从这么高的悬崖摔下来，竟然没死。傅明玉，哎，楼家的傅明玉怎么会在他身上？难不成他就是哥你那素未谋面、指腹为婚的未婚妻？可他身边这个小丫头是怎么回事啊？哥，我这嫂子还没进门，就给你戴了一顶绿帽子。哎呦！你这个坏蛋，放开我的放开！我要娘亲！哎，好，小祖宗你可别哭了，我这就带你去找娘亲。咋的，哥，你也被打了？要不怎么说是母女呢？打人都朝眼睛招呼，要不怎么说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呢？给我滚！单凭一块玉佩还不足以确定温浅浅就是你指腹为婚的小媳妇儿。哎，你这些日子一直跟她在一起，有打听出什么有用的消息吗？他神志受损，7岁前的记忆全无，就连他的生辰也未必是真的。想要确认身份，谈何容易？娘听说有楼家女的消息，就差12金牌招你回去了。
用这块令牌去神医国请薛神医出山。这能救命的玩意儿，你就这么用在温浅浅身上了？她若不是我那苦命的小嫂子怎么办？那便当我善吧。你善？这话你敢说，我都不敢听。将军，军中贪污案的账册都在这里了，只是账房们反复核算过，没有查出问题。怎么可能？我来看看啊。135673两，加56382两，再加23243两，减82742两，再减23223两。算盘呢？哎，赶紧拿个算盘来。余10933万两。将军，这女娃算的分毫不差。你怎么算出来的？心算呀，我娘亲聪明的时候比我还厉害呢。卢家自私，天赋异禀，商贾心算，天纵奇才，容貌、记忆都可以改变，唯有天赋不会骗人。终于找到你了，我的未婚妻。如果爱是随风而起，我该如何？是哪个庸医说她产后血崩，变得痴傻啊？老夫敲爆他的狗头！这分明是中毒，才影响了神智。可有解法？给我3天时间，保证配出解药。那就有劳薛神医了。将军，浅浅会变得聪明吗？会的。你不但会变聪明，还会想起很多以前的事儿。以前的事？对，你不姓温，也不叫浅浅，你的本名叫楼明珠，是江南楼家的独女。你我还在娘胎的时候就被指腹为婚。若是楼家不曾遭遇匪祸，你便是楼林两家举世无双的掌上明珠。那我爹娘呢？他们在很远很远的地方，等你恢复神智，我带你去见他们。将军，你真好。别叫我将军，你小时候啊，都叫我子昂哥哥。子昂哥哥，我已经22年不曾听你唤我子昂哥哥了。还君明珠，固然当归，所幸你还是回来了。林子啊，你皮痒了是不是？找到小明珠的下落，竟然不告诉你老娘！哎，姨母的小明珠啊，快让姨母看看！哎呦，这些年你在外受苦了呀，到底是哪个天杀的拐走了你？姨母诅咒他一辈子鳏寡孤独，吃饭没米。哎呦！服下解药后，过程中会有些痛苦，一切忍耐。只要能变聪明，我不怕痛苦。我不要平平安安，再因为我被别人欺负。浅浅，玉怀哥哥答应你，这一辈子都会对你好。必要之时，留小不留大。若是夫人带小孩子，这药给他喂下去。浅浅，快逃！老爷，这好像是楼家的商队，这女娃还有气儿。带她走，这破天的富贵终于轮到我江家了。老爷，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楼家自私，个个都是商贾奇才，身为楼家最后的血脉，这女娃可是价值连城的宝贝。我想的时刻，我找不到回家的路。小明珠，小明珠，小明珠，谁在叫我？小明珠，别怕，无论你身在何处，子昂哥哥都会带你回家。子昂哥哥，我叫温浅浅，也叫楼明珠。7岁之前，我是富可敌国的江南楼家独女；7岁之后，我是姑苏城强下的小乞丐。我被江家家主带回了江家，做了他儿子的童养媳。我视整个江家为恩人，到头来一夕梦醒，我才惊觉，当年其实是江家拐走了我。因为江府的刻意隐瞒，林家找我22年都没有结果。我以为青梅竹马、两情相悦的夫君，或许从一开始就在利用我，为他敛财。娘亲，我回来啦！今天要去哪里疯了？怎么一身汗啊？
我带安安去跑马了。我记得子昂哥哥曾经答应我，待我8岁生辰，便送我一匹大晚来的胭脂马。你8岁的生辰礼我一直养着，后来小马变成了老马，我就一直没能寻你回来。如今马厩里是当年那匹胭脂马的后代，如今给了安安，也算履行当年我对你的承诺。物是人非，老马如此，人亦如此。子昂哥哥，多谢你们从未放弃寻我归家，只是如今的我已为人妻。你想说什么？子昂哥哥，我配不上你，你不用再守着对我爹娘的承诺，而我只想守着安安，了此残生。当年楼林两家的婚约，就此作罢。罗明珠，你刚才的话我就当没听见。子昂哥哥何必自欺欺人？我如今叫温浅浅，不是当年楼家的掌上明珠。流落在外这么些年，我嫁过人生过子，如今的环郡明珠早就脏了。既然你已经想起过往，便该记得你出生时第一个抱你的人其实是我。你那个所谓的前夫算什么青梅竹马？在我面前他什么都不是。这么多年我从未放弃寻找你的下落，不是因为你是故人之女，而是你是我林子昂认定的妻子。你我不过儿时情谊，并非男女之情。子昂哥哥又何必因为责任在我身上耽搁一辈子？我说的不够清楚吗？我对你不仅仅是责任，就如同天与地、日与月，两两相对，彼此注定。这些年我一直在脑海里描摹你长大的身影，如今你没有缺胳膊也没少腿，没有眼瞎也没歪嘴，配我足够了。这你要求这么低的吗？我的要求是你活着就行，无论你是楼明珠还是温浅浅，此生我认定你。独自领略过世界的圆圈。娘啊，这还是我那沉默寡言不苟言笑的哥吗？他这几天说的话比他往常1年说的话还多。不愧是我儿子，好样的！咱们林家的男儿主打一个不抛弃不放弃。姨母，这好像不是去京城的路。我们顺路去一趟姑苏。姨母，姑苏和京城都不是一个方向的，这路顺的是不是有些勉强了？不要在意这些细节，以前你无人倚仗，任人欺凌，如今明珠归来，往日受的委屈都要找你那黑心肝的死鬼前夫讨回来。姨母，其实当年我生平平安安的时候伤了身体，此生怕是再难有孕，林家的儿媳我怕是做不了的。你这话说的姨母可就不爱听了，你生的孩子就是我们林家子孙，回到京城咱们就把安安记上族谱，还有你那个叫平平的儿子，他若能改过自新，回到你身边，便让子昂带着在军中历练，孩子嘛多打几顿就老实了，姨母保证还你一个孝顺乖巧的儿子。姨母，这样对子昂哥哥不公平。确实不公平，你爹娘虽然不在了，娄家富可敌国的财富可都在你名下，你貌美如花，家财万贯，儿女双全，又温婉娴熟，配子昂那个一穷二白的光棍，着实亏了。你若实在不喜欢子昂，跟他成亲后，姨母给你找几个肤白貌美的男宠，反正子昂常年征战在外，家里的事儿咱娘俩说了算。找男宠不行，你说不行就不行，有本事你哄好明珠，让她非你不可啊！小次郎，你胆肥了，竟敢吓浅浅！不听不听，王八念经。你说最动听的情话，是相伴咫守天涯。浅浅，无论你是温浅浅还是罗明珠，我林子昂此生只想娶你为妻。我这人嘴笨，不会说什么甜言蜜语，但我可以承诺，你的子女我愿养，你的荣辱我愿担，嫁给我好吗？子昂哥哥，为何就非我不可呢？你从出生就是属于我，江华月才是不应该出现在你生命里的变数。如今上天将你送回我的身边，不就是想成全你我吗？子昂哥哥可曾想过，我若嫁你为妻，旁人会如何嘲笑你和将军府？我乃身上清风的2品骠骑将军，我想不出有谁敢当着我的面
非议我的妻子。可是没有可是，你我已经错过22年的岁月，人生匆匆，又有多少个22年？世俗的眼光，外人的嘲讽，我压根就不在乎。所以，芊芊，别要男宠好不好？我娘她眼光有问题，她找的男宠你一定不喜欢。我没说要男宠啊。那就好，既然你我意见达成一致，等回京之后，你我就成亲。达成一致了吗？我怎么不知道？说了我的话，就是我的人。这么霸道的吗？我这辈子就对你霸道这么一次。夫人，天大的好事啊！这逆子又惹夫人生气了。你这儿子气性大啊，说他2句就对我翻白眼。夫君方才说有什么好事？邻国公府的世子带着家眷路过姑苏，郡守有意让我们江家迎接贵客。你快梳洗打扮，跟我去见贵人。那萍萍呢？若是到了贵人面前，被人提起他的傻子亲娘，岂不是丢人现眼？这些日子就别让他出现在人前了。好，那就把他送去偏院关着，可不能让他冲撞贵人。娘亲，孩儿错了，他们对我的好都是假的。这世上只有自己的亲娘才会疼爱自己的孩子，可我明白的太晚。世子一路风尘仆仆，小民在寒舍略备薄酒，还请世子与夫人赏脸。夫人，你看这脸，要不要赏给他呢？温浅浅，怎么会是你？沈娇娇，当日你设计害我与安安的性命，如今我上门讨债，你可不能不还。沈娇娇，没想到我还能活着回来吧？儿媳妇儿，让我瞧瞧那黑心肝的蛇蝎美人长什么模样。哎呦，这脸尖的跟蛇精似的，你那前夫是什么眼光？这种破家的玩意儿也敢往家里带？男人嘛，都是喜新厌旧的。芊芊，你恢复神智了？是啊，我恢复了神智，也找回了自己的身世。江玉环，当初我生子难产，是你让稳婆对我下毒，害我变成了一个痴痴傻傻的废人。你为何要那般对我？我没做过。有没有做过，一审便知。来人，带稳婆。将军饶命，世子爷饶命啊！我也只是拿钱办事，都是江家老爷给我钱，让我给夫人下药的。你胡说！芊芊，你听我解释。我不想听你解释，我只是想要一个答案。江玉怀，你移情别恋我可以理解，你要我下堂我也不会纠缠于你，可你为什么要对我下毒，让我变得痴傻？是爹临死前吩咐的。什么？爹说，当我有一天发现掌控不了你的时候，要么杀了你，要么废了你。所以你早就知道我不是什么孤女，而是被你爹拐回来的娄家女。这些年你们以恩人自居，让我对你们感激涕零。你们利用我的经商天赋为江家积攒家业，我将你们当做亲人，你们却时刻想着要如何算计我。江玉怀，你到底有没有良心？芊芊，不要为这种人伤心，他不配。子悠，去报官。啊，报官？哥，你是不是记糊涂了？我们就是官啊。我们是武将，家长里短还是要找文官来。江家涉嫌拐卖、骗婚，你去问问姑苏郡守，这事儿他管是不管？好嘞，我这就去报官。世子，要不你和夫人先坐下？不必了，听说郡守大人公正廉明，还请郡守替我爱妻申冤。我妻出身娄氏，7岁那年家中遭难，被江府家主拐走做了他儿子的童养媳。江家刻意隐瞒无妻身世，让我遍寻不得，以致我夫妻离散22年。江家竟然如此胆大包天！还不止呢，江玉怀夺我爱妻在先，下毒残害在后，挑拨我爱妻和一双子女的关系，以至于母子成仇。江玉怀那畜生逼我爱卿和离，沈娇娇那毒妇勾结匪盗害我妻性命。郡守大人，这事你看该怎么办？杀头，必须杀头！是不好吧？那抄家流放，害人性命判这么轻，那就先杖责，再收监，没收家产，不偿苦主。流放漠北，给披甲人为奴。流放漠北，
对啊，此等罪大恶极之徒，自然要放在世子爷面前管教。芊芊，虽说这刑罚比不上你所受的委屈，但看在郡守大人的面子上，要不咱们就从轻发落。这也叫从轻啊？很轻了，毕竟没要他们的命。想不到我哥还是个大腹黑呢，嫉妒令他面目全非啊！芊芊，看在平平和安安的面子上，饶了我吧。你这前夫好没礼貌，要不是看在你给本世子生了一对子女的份上，我能让你活？我不服！你们这是官官相护！不服，憋着。芊芊，芊芊。下人们都说沈娇娇入门后对平平动辄打骂，连学堂都不许她去，如今还把她关在废弃的偏院里，不让人给她送饭。她还是个孩子，沈娇娇怎么下得了手？那也是臭小子自己选的路，世上只有娘亲好的道理，他都不懂。跟着别人一起欺负你的时候，怎么就没见他心疼你？小明珠，我告诉你，找到这小子，就让子悠送到军营操练好了再给我送回来，你可别心疼。是我连累了他们兄妹，母子之间哪有什么连累一说？平平，娘来接你了。什呢？不是说关在偏院了吗？我的平平哪儿去了？臭小子还不算太笨，知道钻狗洞逃出去。放心，我让人去找，一定给你把儿子带回来。娘亲，对不起，我不配做你的儿子，你就当没有生过我吧。沈娇娇，你到底把我儿子藏哪儿了？哼，想知道你儿子的下落，就先放开我。平平呢？哼，平平啊，他就在。娘亲，不要为我难过，孩儿不配。无论你做错了什么，娘都原谅你。哥哥，你不要有事，我和娘亲来接你回家了。妹妹，你说的对，我就是一个小叛徒，可我明白的太晚了。以后你和娘亲要好好的，我在天上变成小星星，会在天上看着你们。我哥哥，我没死。匕首刺在肩膀，想死还是有些难度的。算你小子还有点良心，知道替你娘挡刀。娘亲，欢迎回来，我的孩子。子悠，交给你了。哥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让这恶毒的女人生不如死。子安哥哥，你说我这辈子是不是亲缘浅薄？我的小明珠，上辈子的苦吃完，下辈子都是甜的。可我害怕酋长一日会害了你和平平安安。不怕，我八字命硬，什么也不怕。不许再说不想与我成婚的话，我不爱听。我从尸山血海里走出来，罪业缠身。你的八字和我，咱俩这辈子互相祸害，谁也别嫌弃谁。哪有你这样劝人的？好，那咱们来点实际的。你做什么？放我下来！做什么？回京城，成亲啊！